欢迎大家收听即兴 Podcast。 如果你是第一次听即兴 Podcast 的听众，简单来说明一下，即兴 Podcast 呢是由老师还有学生组成一个团队啦，双方呢都可以在这里大聊特聊自己的想法，为的是要呢让师生间达到一个有效的沟通。我是洪明，是一名有长达3年的网购经验的初三生。我是佐通，我是一个在 Shopee 购物车里放了547个物品的只放不买狂魔。今天非常荣幸的邀请到两位老师来当我们的嘉宾。第一位呢就是本地老师啦，第二位呢就是思瑶老师，掌声欢迎欢迎。耶、yeah, 大家好，我是 Wendy 老师。 Wendy 老师是一个 shopping queen。 Wendy 老师会在每逢双十一、双十二、双一、双二都会有 shopping 的份哦。大家晚上好，我是花多多也可以存多多的思瑶老师。今天呢是一个比较轻松的话题啦，比起师生之间的沟通，这集比较像是在互相的去交流，分享有趣的生活经验。那众所周知呢，疫情已经出现在我们的生活已经有将近2年的时间了。我觉得这段期间大家会更加依赖网购这件事情，像是我自己的生活经验啦。我发现在 MCO 的时候啊，网购或者说外卖啊、外送这些平台好像雨后春笋啊，越来越普遍，好像每个人都学会了一个技能，就是网购。所以请问老师们，请问你们就是在疫情之前呢就已经使用网购，还是说是在 MCO 期间才挖掘了这个新技能呢？我这个 shopping queen 呢早在疫情前就已经是有染上这个网购的恶习。那思瑶老师呢？我网购的历史蛮悠久，其实从我在台湾读大学的时候就已经有网购的经验，因为台湾那时候就已经有很多那种网购平台吧，我记得就是好像雅虎拍卖这种网购平台，所以那时候就已经有这种网购的经验了。那请问老师，你们现在啦，不等以前，就是现在你们最喜欢用哪个平台去购物呢？要是你是问我的话呢，我以前我比较喜欢用 Lazada， 近期开始有转去 Shopee 的那一个迹象，因为我觉得说感觉 Lazada 可以看到的东西 Shopee 也可以看到，但是就是比较便宜，所以就是有些时候也会货比三家，就是 Lazada 也寻一寻，然后 Shopee 也寻一寻这样子。我用了其实蛮多的这个网购平台，就好像以前有讲了那个雅虎的那个拍卖网购那个拍卖网，然后呢还有用了淘宝，然后呢在之后呢就用了 Lazada， 现在就是用 Shopee 啦，所以我的这个使用的顺序是这样啦。那我现在比较 prefer 用 Shopee 啦，第一个它我是觉得说它的整个的界面的设计比较人性化啦，而且它之前它给的那些 voucher 也比较多，给的那些 coupon 也比较多，然后呢只是最近呢我发现到它好像比较吝啬了哦，比较少给这种东西咯，所以可能又会开始考虑回到 Lazada 去咯。同感，真的真的我认同，同感。Shopee 最近好像给了 voucher， 很奇怪的是 for cash on delivery 要限定那个时间呢，而且它的目的性很强烈，它是要使用它的 Shopee Pay 你才可以得到它的 free delivery， 它就是要一直推广它的东西咯，所以我就觉得不是很喜欢，开始不是很喜欢用 Shopee 啦。其实我们之前的时候有在电影社的 IG 做了一个调查，那个问题就是你最爱的网购平台是什么，然后就有高达 52% 的人选择用淘宝的一个平台，第二名就是 Shopee， 第三名是 Lazada， and then 第四名是 IG 还有 FB。 其实我蛮不理解淘宝，因为我自己的话我是不经常使用淘宝这个 app 来买东西。那你们觉得你们经常使用淘宝吗？我印象中淘宝就是它的运费很贵吗？对，我有用过淘宝，就是觉得说你看起来是很便宜，但是你算运费下去的话，哎，跟这边买差。我是觉得会用淘宝的原因就是因为要买这边买不到的东西啦，所以如果是这里买得到的话就不会 prefer 用那个淘宝，像你们讲的运费就比较高咯。所以我其实蛮用淘宝以前啊，可是现在也比较少了，因为现在我们这里 Shopee 跟 Lazada 也很方便了嘛，所以我就记得我以前会买了很多那种这里买不到的东西咯，就比较特别的东西，例如我曾经买过一个最疯狂的东西，就买马桶，中国寄马桶过来。没有啦，因为那时候刚好要进新家嘛，然后呢然后就看到中国有一种智能马桶，它就是它会自己帮你冲洗帮你洗刷的功能，你完全不用动手，你就坐在那里而已就可以解决到完所有的事情。所以我觉得这件事情
很不错，也很疯狂，所以我就从中国订了一个马桶过来。接下来我讲要怎么样节省运费，因为那个马桶蛮大的嘛，所以我们那时候就选择用代运哦。所以代运的话，那个运费就比较便宜，你不要用那个直送啊，直送真的是比较贵。我觉得我们网购啦，之所以我们会有这种购买欲哦，多少也是因为我们看这一些这样子的那种 video， 沉浸式回家，你们会因为一个 video 而影响到你们购买东西吗？我是赞同 Benny 老师说的啦，是啦，像好像说我们买植物啊，对不对？我们很容易就是被那种群组里面所分享的照片，然后就被吸引了，对吗？然后呢，你就很想要拥有那个植物，一样的道理。所以其实这些都是我们所谓的网络的行销跟包装咯，就是让你很想要去拥有它。所以这个也就是我是觉得说现在的社会，每一个商品也好，或是每一个商人也好，他们就是很喜欢让你勾起你的购买的欲望，他一定要让你觉得说你非拥有它不可了。那我就要问看洪明，洪明你有没有被什么广告影响到你买什么东西？哦，当我在 Shopee search 一个东西的时候，是他在Facebook 啊 IG 啊跳出来那种广告，我按进去啊肯定是有兴趣。所以你是说他们好像在偷我们资料这样啦，在 Shopee search 过后别位也会 pop 出来这样的意思吗？啊，对，他一跳出来，然后你 confirm 是对那个东西是很有兴趣的，然后你就按进去看，然后就不知不觉加入购物卡了，对不对？啊，对。可能一开始的时候我们大家都对网购的那个认知还很新奇，是觉得很好奇，真的是什么东西我觉得多无聊的都会想要去买。可是回想起我曾经有买过，之前网上写说哦，这个可以帮助你洗黑头的这一个小机器，我其实很好奇耶，这样子的这种 professional 的机器应该比较贵的吧，在 Lazada 当时它 flash sales 才卖大概7块钱，所以我就想OK， 7块钱就觉得说哦，吃一顿餐这样子，买了那个东西回来，它根本就是一个没有帮助你洗黑头，它只有把你的脸的上面一层刮掉这样子。所以我的感想是，可能有些时候人就是好奇啊，它就是在你好奇心的驱使下，你就会哦，我想要买这样子。啊，是啊，老师有没有买过一些之前买的时候觉得哇很好用，然后现在没有用？基本上是还好啦，因为近期都是之前都是买电器比较多，电器的品牌都有选择嘛，所以就还好咯。可能就是买植物吧，可能就是买，哎，看到它照片好美啊，好大颗，可是买来的都只是 baby 这样，然后可能会有这样的经验哦，你下次就 ban 掉它，就不要再跟它买就好了，还是会有这样的经验啦。也会 P 图。讲到这个 P 图哦，很多他们那一些网购的，就是他们那些 seller 为了要吸引人家注意力，很明显有一些是 Photoshop 到超级无敌明显的那一种，他的衣服哦，第一件是红色，第二件是黑色、黄色，然后他全部的那个 model 是一样，他颜色变罢了。所以我觉得这个好像欺骗我们吗，还是怎样？然后那个销量又很高，那个 rating 也是很高。销量和 rating 可以骗的吗？其实可以的。可以的，因为我其实自己也是 Shopee 的 seller。哦，所以它的 rating 是可以变的。rating 就不太能啊，可是那个销售的数量是可以的。啊，我想要问，男生跟女生会不会有对彼此的一个刻板印象呢？就是觉得说啊，女生网购一定是爱买化妆品，男生一定是爱买电子产品，你们会有这种感觉？我对 Vanny 的认识，我是觉得 Vanny 应该是不会买化妆品啊，都是买电子产品的比较多。是耶，其实我想起来，我花最贵的是买我的电脑。我发现在网络上买电器真的是比较便宜耶。我自己的例子啊，我的家里的冰箱啊、冷气机啊、电饭炉啊，会便宜外面个几百块这样子啊？会便宜耶，真的，我的冰箱真的是比外面便宜大概是300-400。快耶，哇，那这冰箱是网购的，Oh my god， 网购来的，而且我冰箱很大一粒，602L的，很大一粒，然后真的是网购来的。哇，那个运费100多块啊，运费啊，你现在等我一下，你们先聊，我先找看到底它的运费是多少钱。哇，强耶，真是网络啊，你都可以买。其实有一个很奇葩，就是你可以在网络买到什么一日男朋友还是一日女朋友。哦，对，淘宝还可以买服务。啊，还可以早安服务啊，早上的时候 call 你叫你起床啊那些，然后还有睡前故事。哦，我知道，我知道洪明买什么，洪明洪很厉害，在 Shopee 找 software 来买，是吗？快点分享一下。对对对，买那种我们就是买那种 Microsoft Office 啊。买那种 Premiere 的 effect 啊，不用紧，放心， Premiere 我们是用正版的。
买 software 也是有一个风险的，就是你怎样退都是退不掉的，因为他的那个东西已经给你了，就算他是发假的东西给你，他也是你也是不能退掉啊。是啊，老师有找到你的运费了吗？是啊，老师有80块。哇，哎 ，OK 啊，80 OK 哈、啊，不会很贵，因为他 thinking 他还是他会看你的地点在哪里，然后呢，他并不是说统一从吉隆坡送上来那个运费就贵，他是从我们好像我住大三角，他会从我们那个大三角的那个 thinking 这边运过来了，所以就比较便宜了。是哦，我觉得就是这种我个人啊，有些时候我网购的时候哈、哦，我还会做一个小动作，就是我会看他有没有实体店。哎，要是实体店有的话，可能 either 我会直接去实体店那边选，不然呢，我可能我也会买了自己去实体店那边拿。这有实体店也比较放心一点啊，个人的看法，买的东西也比较有认真啊。是是，可是我有时候会发现到说实体店的那个价格跟那个网络的价格不一样耶，不管是买植物的经验也好，还是我买那个电器的经验也好，我发现到真的还是有差，因为他们实体店还是要多付一些租金啦还是什么，所以它的价格真的是比较高的。是啊，老师这样子讲，我就忽然间想要问问大家，你们有没有这一个超白灯，是这样子讲吗？有些时候你们在实体店看东西的时候，比如说我看到哦，这一包面在这一个shopping mall 它卖的价钱是这个价钱，你们会不会也手痒拿出你的那一个 Lazada 或者是 Shopee app， 然后当下在那一个店里面开始去翻哦 ，online 找看有没有更加便宜，有吗？有吗？我不会，我不会，会会会，然后我就会低着头在那边一直按电话，然后还在那边找最便宜，跟这个店差别差多少？然后我要买之前哦，就会跟我爸爸妈妈讲，我们网上买比较好。真的？假会不会啊？就在 internet 看到。可能他们的标题那边写啊，你买两个，我送你一个啊，买三送二这样子的东西。你们会因为这个东西啊，然后你们就去，可能那时候你们只买三个东西，可是他们想说，哎呦，买多两个我就送你了嘛。然后你们会不会因为这件事情，然后你们才会去选两个比较相较起来没有这样需要或者比较没有这样实用的东西？会耶，可是我通常不是被那种买二送一吸引耶，我是会想说。为被他的免运费吸引，今天去了一个花圃，对吗？我去网路一个花圃，那我买了一棵植物，我觉得好浪费，我就买了一棵植物，那个运费那么高，我就会想要再搜寻看有没有其他我还想要买的植物，我会一起买咯。然后我之前有在 IG 看过一千老师的 story 哦，我看到他发一个14块的东西，可是我看到那边有一个标签是写15块免运费啊。然后那时候我就跟以前老师讲，你可以加一个1块的东西就可以免运费，不用给4块钱的运费啊。我之前也是差几块钱，所以我就去选了另外一个东西。然后那个东西是讲说可以那个卡片那上面就是可能随便，反正你要放什么东西就插那些那个缝那边。我买回来发现根本就不能啊，你那个缝太小了，那个洞太小，没有这样深。你放下去啊，就往后倒；你放下去就往后倒。那我就很好奇一样东西啦，我们谈论到学生在网购的时候，我就想要反问各位学生，你们的父母其实赞不赞同你们的网购？哦，没有，不赞同。如果不赞同的话，家里就没有这样多比外面便宜的东西了。哦，哇哦，所以在家里你是一个帮爸爸妈妈省钱的这个小战士吗？对对。问你们一个问题一下，你们有真的觉得双十一还是双十二的产品真的是比较便宜吗？我觉得最主要是那个运费的东西，你可以花1块钱就可以免运费了，有些情况下。文丽老师嘞，我个人我是觉得哦，其实他们平时的那个价钱啊，他们应该是平时的时候调高，然后在双十一的时候他只不过是降回他的原价。这样我想问一下老师哦，就是好像如果你们在 FB 看到那种 live 啊，如果你们会去 Shopee search 差不多同样的东西吗？就好像那种电器啊，然后我就会去 search 看Shopee， 原来他们的特销价跟 Shopee 的原价一样。因为他们有人来帮你 promote， 就他的那一个价钱可能有算业配啊什么啊这样子。所以我们其实也是蛮需要去区分我们自己，就是网购啊，是你真实需要的东西嘛，还是这个只是你单纯一时冲动想要去得到它的一种欲望，你知道吗？我们还是要学会如何去理财，所以我们这个 part 我们要交给我们的思雅老师来讲解一下。这边就教一些方法，教一些小 pet ball 给大家，就是要如何在网购的时候呢，更理性的一个去消费啦。第一个呢，就是要先让自己冷静，
当你看到你跟你喜欢的东西的时候，像我们刚刚讲的，你可以先放到购物车里面先，你三天后再来看它你要不要买。但如果你还是很想买的话，那就买吧。但你可能因为你真的是很需要这个东西就买吧，所以让自己先冷静三天之后你才来买。第二个呢，就是你要量入而出哦，要知道说你有多少你才花多少了。所以刚刚听到我们的主持人 A， 他知道说他是学生嘛，他收入没有很多，所以他就很多东西他都只能放在购物车吧，没有去买。所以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消费的一个行为啦，就是量入为出。然后呢，再来就是不要花未来钱哦，像我们的 Shopee 有很多是什么 Pay Later 的，对吗？或者是它可以 link 跟什么 Maybank 的或者是 Public Bank 的，可以用来分期付款的，所以那都是所谓的未来钱。所以不要把未来钱到现在先花去哦，这未来钱都是我们的福气来的福分，所以如果你现在花掉了，你未来肯定就没有钱了啦，对吧？第三个呢是先储蓄后花费，当有钱的时候啊，你先把它先存起来，有达到了你储蓄的目标之后才来花钱哦。第四个呢，就是要去尽量去开源啦，所以要找多一点收入来源哦。好啦，希望大家能从这边得到一些经验跟方法啦。耶、谢谢思瑶老师。我觉得真的啦，这个金钱管理要从小开始，代表说我们在中学我们网购就是不好，就是要看我们要如何从中画一个平衡点，看说我们大家可以对我们的那个金钱管理这边多一些知识，然后多一些概念。我要声明一下，我不是鼓励中学生网购，只是要是有这一个需要，从小开始有这个网购呢，诶，可以从中学习一些不一样的这一个一些小经验啊，小知识啊，好，让我们可以这一句可以省钱。好的，那我们今天的 podcast 节目就到这里为止啦。然后让我们来感谢我们今天出席的嘉宾夏老师，也感谢我们的 Wendy 老师还有洪明，感谢大家，再见。谢谢大家，拜拜，大家拜拜，谢谢大家，拜拜。